你是安怎要温和我？你伫阮董事长因兜做遮好玩的代志？恁遮的查蜡甲寄生虫，根本就亲像电影《寄生上流》共款啊！嘛无受到啥物委屈啦，你免烦恼。逐摆若讲到屁股，你就安尼气噗噗。不管是江屁股还是陈小春，你先甲伊赶出去。害公司准是遮尔大的土地标案，所以公司决定要甲你停止，等待调查。三立台湾台最新8点档大戏《晚梦》，TV 石墨烯塑封律动裤。替我甲这3万块还给马秘书，一定要亲身还给伊哦。这就是你放在照顾行业内面的定金吗？是毋是这年因为标案失败的代志，我咧找你麻烦？今仔日无摕到标案，大家心情拢无好，副总生气是难免的。当初都准备要甲盛发集团10%的股份，唔知要有什么查某？要互一个查某，你确定？姚母甲我愈行愈远，敢讲我上要紧的兄弟情，都参像这破去的玻璃共款，我都去转去。 3万块已经找到啊！恁是不是应该放董宇回室内啊？对，回室内。叫迄照好玩来公司当兵对接啊！立合约人江碧玉。江碧玉，我做早囝，我竟然唔知影家己妈妈伫咧这款人因兜受苦。虽然你讲你敢若去几工尔，毋过我连指标证我拢无希望你留伫迄款所在。顶北来咱兜做阿嬷照好玩迄个人，就是陈小春因妈妈。 敢毋是高中的同学，为什么会对你这么怨恨？你家己坦白讲。做查啦人是伊，是伊偷来我的物件，是伊袂计数，唔是我，唔是我，唔是我。我都是因为你救起我妈一命，我才会一直吞忍你。你想要讲啥？若是我感觉委屈，还是冤枉我的人，不管是我的时代，还是我亲生爸母，我赶快甲抢倒转去。我只是要支持一个当体贴我，伫我有需要的时阵，会当温柔对待我的家后，唔是一个高高在上讲我3句话，就讲是对我思想误会的女王。你我恋一冬，不敢通两字永远。若是缘袂放，情也袂。